第一个新闻呢，就是《金融时报》的姐妹报纸《日经新闻》刊登的一个文章啊，认为2025年中共的政坛或许会有非常大的风暴，因为今年呢将召开四中全会，为2027年的21大定调子，而各种迹象表明呢，中共的内斗现在异常的激烈。中共啊，去年7月份的时候召开了三中全会，这是一个延宕了将近1年的会议，因此呢，去年本来应该召开的四中全会呢，就只能推迟到今年。四中全会啊，一般都是讨论党建的问题。党建这个词儿听起来是一个很务虚、很抽象的一个名词哈，但是实际上呢，因为中共是一个意识形态的政党，所以四中全会呢，它会给未来中共的这个就是即将到来的21届中央全会定调子。因此呢，四中全会可能会有大事发生。过去啊，有那么几次四中全会哈，都是中共历史上走到一个坎儿上啊，就当时这个四中全会呢，就起到了一个这个政治上一个重大的转向的作用。比较著名的就是11届四中全会是在1979年9月召开的，它的背景呢就是改革开放初期，中共正处在这个拨乱反正的重要阶段。那么在四中全会上发生了2个重要事件哈，一个呢是批准了邓小平提出的坚持4项基本原则，这就是属于政治方面要坚持党的领导。那么另外一个重要的决定呢，就是继续清算文化大革命的错误啊，这个呢基本来说就确定了华国锋啊开始靠边站了，因为这个清算文化大革命错误的话，就是要确立这个实事求是啊，什么实践是什么唯一标准之类的这种思想路线。那么华国锋这2个凡是哈，他在这个意识形态上被打败了之后呢，他本人也就开始在政治上靠边站了。这个是11届四中全会上的重大的这个事件。那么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四中全会，就是1989年6月召开的13届四中全会啊，这等于是提前了几个月召开。它的背景是6四事件之后啊，中共党内外面临着严重的政治和社会的挑战，所以在这个13届四中全会上，邓小平重新强调改革开放的方向啊，因为这个当时一开枪啊，很多人觉得中共要闭关锁国，回到这个文革时期了。但邓小平的话呢，认为这个改革开放不能停，所以这个呢是当时做出的一个重要的决定。那么再一个的话，就任命江泽民做中共中央总书记，所以这个呢也是中共另外一次重大的命运转折关头召开的四中全会。那么这个当然在这个习近平时代也召开过这个四中全会哈，基本来说都是对习近平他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成就加以吹捧。现在呢，这个四中全会的具体的日子还没有定啊，我估计也可能是今年9月份的时候，离21大召开还有2年啊，肯定是一番刀光剑影了，因为各方都要卡位嘛，所以呢，这个就是未来的这个政治斗争会非常的激烈。昨天呢，咱们节目就是在指月闲谈那个频道里面提到，就是武警司令王春宁上将啊，已经连续缺席了4次非常重要的会议啊，一个是中共中央政法工作会议，一个是全国公安机关视频会议，还有一个就是新任陆军政委陈辉的上将进衔仪式。那习近平啊什么之类的，所有中央军委委员全去了，他没去。那么还有一个就是中纪委大会啊，连续缺席了这么4次重要会议，所以基本上确定王春宁已经落马了。大家可能还记得，在12月21号的时候，就是陈辉上将进衔仪式上啊，就是当时是中央军委委员和所有上将全部出席，但是呢有4个人缺席了。4个上将缺席，除了刚才提到的武警司令王春宁之外呢，还有陆军司令李乔明和陆军政委秦树同2位上将，还有海军政委袁华志上将。这4个人从那个时候到现在哈，已经是将近1个月的时间，一直都没有露面啊，确实是凶多吉少，只待官宣了。习近平从火箭军清洗到总装备部，然后呢，这个陆军司令和政委双双落马，然后再到海军政委袁华志，以及从海军晋升中央军委政治工作部主任的苗华。然后再到武警上将王春宁的落马，包括习近平亲手建立的战略支援部队解散、番号撤销等等，说明军中啊，你看啊，陆军、海军、火箭军、总装备部啊，什么战略支援部队等等，武警，几乎就没有什么军种现在还是这个干净的，或者是说这个现在还是习近平比较信任的，可能空军大概现在是唯一的一个习近平还比较信任的军种。这个说明什么问题呢？就说明共军里边呢存在着广泛的反习势力。另外呢，我们知道去年啊有创纪录的58名副部级以上官员接受审查和调查，说明党和政府中也是不太平的。所以我觉得日经的估计哈，就是说今年可能会有大的政治风暴，这个还是很有道理的。当然，到底会发生什么，咱们就慢慢看哈，这拭目以待。接下来呢，想说一下这个川普的就职典礼。
中国大陆外交部的发言人17号的时候宣布，应美方的邀请，习近平的特别代表也是国家副主席韩正将赴美国首都华盛顿出席1月20号举行的川普总统的就职典礼。这个事儿其实在我们得知川普邀请习近平的第一时间就曾经做过推断当时我们就认为说，这个很有可能就是相当于因为你要派一个人去的话，习近平自己去不太好嘛，那可能会派一个礼仪性的职位的人去那当时我们就认为是韩正会去。当然也有一些人说是王毅会去但是呢我们这个频道至少我在第一时间推断韩正去的可能性是最大的。这个韩正呢，他现在是国家副主席，加上他曾经担任过19届政治局常委，他是属于正国级的领导人，所以呢，他出席川普就职典礼呢，就像是2022年派王岐山出席英国女王的葬礼一样，级别够高，面子给足，是吧？但是呢，韩正又做不了任何决定，因为以往美国总统的就职典礼呢，中方都是派中共驻美大使代表出席，但是实际上川普这一次希望蔡奇来，因为川普知道跟韩正是谈不出什么内容的。韩正他只负责礼仪性的工作嘛，这也反映出习近平对付美国关税或者其他围堵采用的一个拖字诀，就是希望能够再熬过4年等这个把川普熬下台之后再说。但是川普呢，这一次不会再那么傻了。上一个任期川普4年呢是被中共拖到了这个2020年的1月份，也就是川普卸任的大选的那一年才签订了中美第1阶段贸易协定。这个贸易协定其实是一个这个半不克拉的这么一个协定而且还没有执行。川普当时最开始任命的国务卿蒂勒森呢，其实也不懂中共，一直等到蓬佩奥当了国务卿之后，中美外交才出现了他正确的应该有的样子。而这一次的话，川普是绝对不会再让中共拖下去了。关税呢是一上来就要加的，然后呢竞争领域的产业肯定也是一上来就要围堵中共的。现在川普任命的国务卿卢比奥Marco Rubio 其实可能比这个蓬佩奥还要强硬现在全世界民主社会对于中共的认识是越来越清醒，但是这种认识的话，就算是习近平的外患了而同时习近平的内忧呢也非常的严重这就说到今天的下一个话题，就是万科爆雷的问题。万科呢是中国房地产行业里边最早喊出要活下去的房企，在1月15号的时候，万科这个大雷终于爆了。根据多家路媒的报道，万科的执行董事兼总裁兼首席执行官祝久胜被警方带走。这个事儿就让我们想起来这个许家印是吧？许家印也是在2024年的时候被关到了深圳的拘留所。那现在呢，这个万科的 CEO 也去坐牢了。本来万科应该是所有的房企中就是就是财务相对来说比较安全、比较健康的但是现在万科也撑不住了也爆掉了。这个现在呢，这个深圳相关的工作专班呢，已经全面的介入了万科。那万科呢，可能会面临着接管和改组。现在呢，这个万科的创始人王石和万科的主席郁亮呢，都没有公开回应这个事情我觉得王石这个人真的很聪明见机非常早。万科在2023年3月份的第3季度它的季报显示说呢，它的前3季度营收是771.16亿元人民币，净亏损是80.90亿元。由于这个现在中国房地产整个市场的低迷所有的这个房企去借钱的话，几乎都借不到，所以就没有办法再玩过去那种借新还旧的这样的游戏了。2024年3月份的时候，国际评级机构穆迪下调了万科的评级，撤销了万科的 Baa3 发行人评级，授予公司家族评级 Ba1， 并且下调了高级无抵押债务评级，从 Ba1 下调到 Ba2意思就是垃圾就他们这种公司的话，如果要借钱的话，没有抵押物千万不要借给他。那这个事儿其实让我们想起来就是恒大呢，恒大的爆雷比这个万科呢要早得多了。早在2021年的时候，这个恒大呢就已经爆雷了。那当时这个恒大爆雷的时候呢，这个因为它是第一个爆雷的嘛，所以呢就是很多人还不太清楚这种爆雷到底会意味着什么所以呢就是当时给了恒大的很多机会让这个恒大呢去自救。但是呢，这个恒大的当时的这个自救这是一次都没有成功。当时其实恒大爆雷的话，还不是国内出了问题，实际上是2021年9月份的时候，当时这个恒大欠的美元
债务爆掉了啊，爆掉了之后，后来没有办法，那这个当时许家印是拼命的出售他自己的个人资产呢，包括他的豪宅啊，他的私人飞机，就是他很多的个人资产，包括他收藏的那些非常有名的艺术品啊，字画什么之类的全卖了。但是呢，对于对于恒大这么大的一个坑来说的话，许家印的个人资产是杯水车薪呐。恒大的总负债有多少呢？恒大的总负债是2.4万亿人民币，涉及到大量的购房者、债权人和供应商，所以后来这个恒大还就是在中共的这个督导之下吧，或者是这个命令之下啊，多次这个说我们要把我们现在手里边在建的楼盘完成啊，但是它的项目呢，这个复工是非常缓慢的。这是2021年的事儿，后来到2022年的时候，后来恒大说这样吧，我们开始搞一个债务重组吧。债务重组谈判的话，就是比如说我欠你1000，我现在还你500啊，那剩下500，那你就认倒霉吧。那这样我不死我还能还你500，我要死了连这500都没有。然后呢，或者比如说我本来欠你1000块钱啊，应该是今年3月份还，咱们能不能延期3、4年再还你等等，就是他提出了一些债务重组的方案。但结果后来呢，这个2023年年初的时候，他的方案没有得到债权人的认可，所以后来恒大就只能 liquidate 啊，就只能是出售资产啊，能卖多少算多少啊，然后呢这个出售资产去这个还债。包括这个香港啊，当时恒大也是受起诉，然后呢要把他的整个资产都就是变现之后的话归还。所以其实呢，我相信就是万科的这个雷啊，就算是比恒大小一点啊，估计也小不了多少。这就是中国房地产市场的现状了。现在其实中国房地产一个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呢？是没人买房子。过去啊，就是像我这个年龄哈，比如说生于70年代往上的这批人呢，他们都把拥有自己的住房视为人生奋斗的目标。所以呢，就是中国50岁以上的人，他们拥有房产的这个数量大概能够达到接近90%、80%几。但是呢，下一代的年轻人的话，他们就不愿意再背着一个沉重的房贷了。当然，70年代这些人他们买房子是这个掏空了6个钱包嘛，就是夫妻俩再加上双方父母掏空6个钱包去买房子。现在的话，这批人他们已经没有钱拿出来给这个下一代买房子了，所以下一代的这个购房啊，现在就是基本上来说是没有什么希望的。这个购房子现在有30%的年轻人干脆就租房子了。然后25岁到34岁的成年人中，拥有住房的比例从70%下降到50%，所以等于是现在的年轻人的话，已经是没有对任何住房的执念了啊，觉得租房住也挺好。所以呢，就是他们如果不买房子的话，他们就租房子的话，那么现在的房子等于是更加卖不出去了。